热死了。他说这里很热。头皮真的是。这里太特别热，比韩国的天气要热很多，所以特别闷热。会不会不习惯？嗓子有没有不舒服？난요그런건없어요没有这样的症状，还好。希望明天的表演会很精彩。일단그올해이제제투어의마지막을장식하기때문에기존보다더신나고재밌고더긴장해서네재밌게해볼생각입니다아他说希望明天的那演唱会会得到很大的成功，也希望自己准备的这么多，然后不会因为天气的干扰，自己也会调整一些情绪。肯定会。